面前，老乡爷对你恩重似山，有什么话请上无妨。刘千平，老乡爷。旧人今日天子岁，老夫有话对你。当时写的我想救你，结你是爱谁哪里？见你成片不回心。对你怀揣小福利，今日里有张四儿对你。老乡爷请讲。生出了你莫生死，小人来的，心想着你做女婿。弟子见你可怀疑，早在乡野好相依，结命关键在心里。可怜我公私协议命关系，曾同你相救用命计。今日里亲自把情义，小计与我佩服起。对，非是疾病不愿意，真乃是两家身份有高低。哎呀，疾病啊！疾病就要俺他夫人，老太不记侬个啊回事么？既然老爷来的亲，女婿前途我开呀见面小翠咯，岂不喜欢怎么就不中意咯？不会这配你？这是我前世修来的福气，爱情若无若无。也家娘们喜我有中意。这样吧，天色不是长着，亲自向你们摆烂zan亲。好好好，要拍要好。死吧！哎，什么偏偏？